今天学校组织大家来到草莓园摘草莓，各分院的同学要听指挥完成任务。辉夜校长，就由我来担任郁金香分院的小组长吧。维利，上次你当一日班主任闯的祸，我还记忆犹新呢。我保证这次不再召唤青蛙，因为他们不喜欢吃草莓，哈哈。那就由维利和琳琳共同担任组长，完成任务吧。记住挑选品质好的草莓，大锅煮先生才能煮出美味的草莓酱。我们记住了。